哦，啊，理论上啊，如果你假设不会写枢纽分析表的 VBA 程式的话，那个很简单的方法就是用录制的，就是你可以把刚刚的动作哦录制成这个 V 录制成句集。那其实句集啦哈、哦，它其实里面程式就是 sub 啦，啊、哦，那里面的程式其实也是 VBA，OK，、okay, 所以只是说你要看懂它到底用了哪些物件帮你做了哪些事情，那你可以把它修改成它能够 run 的样子，哦，还有呢，录制下来的句集啊、哦，有个缺点就是说哈、哦，它有些程式是多余的，也就是你可以把它删掉，只是说你要知道哪些可以把它删掉，啊、哦，还有就是说哈、哦，它的那个呈现方式有没有？像我这个录完之后，你可以看到、哦、它的那个怎么讲？它的那个里面的工作表名称哈、哦，它习惯是用这样表示方法，哪个工作表的惊叹号有没有的哪一个储存格？那储存格的话哈、哦，其实 Excel 啦哈、哦，就是说它当然它录制它会用有点像机器语言的方式呈现，所以你会发现 R3C1 这什么 OK。它、啊、实际上啦、哦、它那个就是它比较看得懂语言，但是我们看基本上比较累，它实际上 R 就列嘛， C 就是栏，也就第三列的第一栏，所以啦、哦、我是建议如果以后像这样的叙述方法、哦、我是建议啊工作表、哦、把它改成什么，改成哪个工作表，那如果是我们现在正在处理的这个工作表，还有个惯用名称叫 active 目前使用中的序词就是现在使用中的工作表，那、啊、其实就是，那你想说那工作表一哈、哦，为什么这个、哦、如果你将来用这个名称，将来会出错了，因为为什么？因为你第一次产生的一定是放在工作表一，可是第二次的话呢，就会变成工作表二，哎，那就没有工作表一，那怎么办？就会出错。OK 哈、哦，然后范围的话，建议是用这样的方式，就是 R3C1，那我们看的比较懂的哈、哦，其实就是类似像 A3 啦、啊，啊，当然啦、啊，你另外一个写法就是用中括弧来表示 range 啦。不过我个人是还是比较正规啦，我还是觉得说爱写个 range 这样会比较清楚哦。每个人习惯不一样哦。OK， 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哦，刚刚的这个做完之后哦，哎，那请各位就是把刚刚的步骤哦，你就重新做过一遍，录制句集，好、哦，那我们后面会来做修改哦。第一个，第二的话呢，就是说哈、哦。如果我今天希望哦，把这个枢纽分析表变成一个图，就是让它视觉化的话，那我该怎么做哦？看一下底下，应该我有把那个啊，最后做出来，就是呢，我希望做出一个图啦，就是一个比例图，然后并且凸显说哦，哪几个县市哈、哦、是全台湾用电的大户哦，前三名应该是台中、台南、高雄。哦，然后呢，画一个圆饼图，类似像这样，它上面有它的标签，看起来会比较清楚。那当然，这个能不能变成 VBA？ 哎，当然可以。哦 ，OK， 也是一样啦。如果你不会写这个对应的程式啊、哦，那你可以用录制的。但是你会发现，录制出来的结果很多地方需要修改。哦，啊、怎么改了？我想我们后面会跟各位说明。所以，如果你会枢纽分析表的 VBA 跟枢纽分析图，那你自动就可以做出自动。报表自动绘图的程式了 ，OK 哈、哦，我们间接来看，那我们要画个圆形，圆形图的话一样哦，先做枢纽分析表，然后在这边呢找到枢纽分析表的分析，枢纽分析图按一下，那找到圆形图，哦，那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怎么样？可以找到圆形图，哦，那按确定，啊，并且哈、哦、把它调整到适当位置，放开大小。然后，并且把上面的名称改一下，也许叫什么各县市，用电统计吧，哈、哦、啊，这个地方啊，所以上面的 title 我把它改一下 ，title 名称也许改成叫各县市用电比例图好了。嗯。OK， 然后把这个字哈、哦、打上去之后的话哈。哦另外的话呢，可以把这个给
自放大常用里面的话，可以把它大概改个大概20左右吧，哈，然后字变红色加粗体字，那 title 就有了。再来的话呢，接下来可能还需要什么？哎，上面的标签，因为当然你看图例 OK， 可是这样对应其实也不太方便，所以一般习惯会在上面显示它每一个区块哈是哪一个标签。那最简单的方法，那按右键哦，这边有个新增资料标签。不过有两个可以让你选，那我是比较建议啦，你选下面这一个新增资料图说文字啊、哦、为什么？因为它直接点下去马上就显示了。不过我印象中好像如果你的版本比较旧好像就没有、哦、啊，如果你没有你就要用上面那个啦。上面那个缺点就是你选了之后、哦、它就比较麻烦，它按右键、哦、然后新增标签、哦、它显示出来的不会是你要的标签，而是显示出它的数量，你变成你还要再去点选它，然后还要再去修改它的选项，就是它的标签选项变成你还要再去改成什么，改成它是它的类别，应该类别名称，然后不要显示值，也不要显示引线这样子，甚至呢它这个位置哦还会在里面，所以变成你还要怎么样再把它改成终点外侧它才会跳出来 OK、哦、而且它会叠在一起，所以啊我觉得这个不很 OK。 所以啊如果你假设是新版的、哦、我建议你是怎么样直接用第二个选项图说文字最简单，所以啊这个按右键啊 Ctrl-Z 一下新增图说文字，有没有它的好处啊，马上帮你显示你要的啦，其实理论上应 OK 的哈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把什么，把我们想要凸显的区块炸开。那炸开的方法很简单，就点圆形图一下，然后再点你要炸开的那个部分，再点一下啊，比如选台中市，然后按住不要放，往外拖拉，哎，它就出来了。然后再点台南，再往外拉，再点高雄，再往外拉。OK， 那这三块哎就被凸显出来了。但如果你要把它拉回去的话，你按住不要放，往里面拉就可以了，然后它就回去了。OK 哈，所以哈这个部分呢，那假如说了哈，我希望哎这个表跟这个图做完之后，那我希望把它变成 VBA 啊，当然就是不需要写刚刚的动作，我希望说按执行某个程式，这个就变出来了，这个也变出来啊，这个名称也变了，这样该怎么做 ？OK 哈。那请各位呢至少先了解一下枢纽分析表、枢纽分析图，那下一次上课啦，因为今天时间也差不多了，那我们下一次再来看咯、欸、如果你要产生枢纽分析表跟枢纽分析图的 VBA 程式该怎么做 OK。 那如果你想要预习的话啦，其实云端上面呢我有把那个程式部分呢把它放在云端白板上面的第16页的地方 OK。